副总统赖清德接连两天接见外国访团，十八号迎来的就是法国国民议会友台小组。由于日前法国总统马克宏访中言论被质疑亲中立场，因此法国访问团来台也备受各界关注。而赖清德也在致辞中强调，面对极权主义扩张，没有一个国家是局外人。台海的稳定攸关印太的和平，也攸关世界的永续发展，非常需要法国的力量，也敬请法国未来能够给予更多的支持。积极向法国伸出友谊之手，也得到法国访团的回响。国民议会友台小组主席博多黑转述马克宏讯息，表示法国对台政策的路径及方向依旧没变，就是支持两岸现状，并与台湾持续合作。而近日到法国拼国会外交的立委陈莹表示，法国朝野都支持台海维持和平现状，也不容中国武力犯台。甚至就是说在法国一般在街上或者是在这个店家的这些民众们，我们遇到的大家的立场其实都跟马克宏总统是不一样的。大家非常欣赏台湾的这个经济的发展，特别是我们的半导体，他们非常的肯定。那还有特别是台湾的这个自由民主以及多元化。台法情谊不受影响，外交部也注意到，无论是法国外长或是马克宏本人，都一再澄清法国对台海政策维持现状立场。不过接连两日外国访团皆由赖清德接见，是否在为2024备战先修外交学分？四月跟五月的访问团真的是非常的多，我们是按照总统跟副总统的行程以及访宾的这个重要性及旨趣来分别来安排。像是下周又将有法国参议院代表团来访，外交部表示部内与总统府接待都有明确分工，而对于各个访团来台也都相当重视。原视新闻阿斯卡瓦乌溜台北市新北新庄采访报道。